筑梦新时代，唱响幸福歌。大家好，我是肖战。我是演员吴京安。我是魏允熙。追忆革命历史，奋进壮丽航程。追忆革命历史，奋进壮丽航程。我们从古田再出发。我们从古田再出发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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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一次我是第一次到古田，非常荣幸可以来到这一个革命老区，对我也有非常大的意义。这次心连心，也希望观众们能看到我们的表演，很开心。同阳光奔跑，我们会洒汗水，会梦微笑。也希望可以通过这首歌曲，把正能量传递给正在追求梦想的年轻人。大家一起追梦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上进和鼓励的歌。现在的年轻人都应该不忘过去，然后珍惜现在，才能有一个更好的未来。